编辑们之间这样的一种较劲，现在回忆起来也非常有意思。人民文学那时候有一批特别年轻、特别活跃、特别有开放精神的编辑，他的小说组的组长朱伟，1985年5月3日从中国作家发表了一个著名的《红萝卜》。这个时候朱伟在那找我就手里说还有别的稿子，我说还有，说这个中国作家不如我们人民文学拍得大眼吧。我中国作家不是也是中国作家的刊物吗？中国作家协会的，他那个刚刚创刊，我们人民文学就是国家的刊物，人民的文学国刊。你在这里发1天，相当于在中国作家发5天。我的话，你们小李转告这个小李军放屁吧。小李军是中国作家的一个著名的编剧他编头的著名的红楼，所以这个刊物之间这种竞争这种编辑们之间这样的一种较劲，现在回忆起来也非常有意思。后来我这个朱伟写了一个中篇，就是《爆炸》。爆炸呢，这个小说是王蒙先生编的，王蒙先生特意把我叫到虎坊桥他家里去，他这当着我的面拿了一个铅笔头子，是吧？把我的那个小说稿这一块不要，这一块也不要。我当时感觉到还是有一点心痛后来回去认真读了一遍，还感觉到这个王蒙先生这个老作家确实这个写作出身的还是非常的厉害。所以他的意见我完全能接受。之后我就到了1980年3月，在人民文学发表了《红高粱》的中篇小说。那么这个围绕着红高粱这个作品也发生了很多的故事。那么我们当时在军艺晚上写作，各个刊物的编辑都经常来。10月的一个老编辑叫张守仁先生，也是一个资深老编辑，编了很多好稿子。他来正看到我在桌上写着稿子，他就坐在旁边说：“能不能让我先看一下？”我说这朱伟约的稿子，他说我也没要你的稿子，我就看一下。我说那好吧，你拿去看去吧。他第2天早上的时候，我们10月下期发，拿回家。我说那好吧，我也没有经验。后来朱伟知道了，朱伟暴跳如雷，骑自行车来了个骂挺难听这个闺女长脸不回家的，知道吗？我说他说那得看一下嘛，他说不行我说我再给你写一下不行吗？他说不行就不行。总而言之，我想这个好的刊物里面必定有一些特别敬业的、特别有眼光的、特别能抢稿子的编辑。我个人的经验里可以也供大家参考，就是你们写了好的稿子以后，一定要只给一家看不要